鹿谷国小深耕地方教育多年，校友遍布各地，许多同窗毕业后就难有相聚机会，因此日前学校发起的校友同学会活动，邀请毕业五十、六十、七十年甚至是八十年的校友返校齐聚。鹿谷国小是一个历史非常悠久一个学校哈，那很多校友会来说，哎呀，他们都好久没有看到他们的老同学了，那我就一个发想说，那我就每年啊固定来办这个毕业五十年、毕业六十年、七十年，竟然还有八十年的校友。他们的同学会，那今年呢是第一次办理，我想我这是做一个开头哈，也感谢这些校友回来参加我们这样同学会，那也欢迎啊还没有回来参加同学会的校友们，以后踊跃来参加。鹿谷国小校友同学会当天，许多校友都专程前来与同学们相见，现场气氛相当热络，校友们都很感谢学校的用心，让他们有机会返回母校再次团聚。高毕业就拢毕业就拢离开故乡啊，五年前退伍了。才靠有回来学校就对了，哎呀，啊，这边就是校长甲校友会，哦，甲咱邀请讲，哦，咱毕业六十周年，就是阮这届吼，同学回来顺便开同学会啦。我感觉这实在有足好的一个活动哦。以前人咧讲做人生七十古来稀啦，吼，但是我们毕业七十年更不简单呐。啊，这次我的会长、理事长咧，伊特别邀请大家哦来加个相聚、相认。啊！大家互相啊祝福，互相关心，这是今参出席最重要意义啦。鹿谷国小校长黄云清也欢迎校友们有机会都能多回学校看看，相信在校友们的关心与协助下，学校校务发展一定能更为提升。学校有发展很多的多元的活动，而且现在多元课程，那我们非常欢迎我们的历届校友回来关心我们的学弟学妹啊，甚至能够给我们这些学弟学妹多多的鼓励与奖励。希望啊，这样借由各位校友的支持与鼓励哈，那我们整个校务啊推动啊更加顺畅，小朋友学习啊更加进步。议长何尚芳肯定活动规划的用心，也相信鹿谷国小在校友们的关心与协助下，校务发展都能一切顺利，持续来为社会做育英才。记者卢玉凯鹿谷采访报道。